真找来了。追！就凭你们几个也想追上我？刚这要是毒烟，你们四个都已经死了。两年了，当真是一点长进都没有。属下无能，恭迎药王殿殿主回归，主持大局。遵药王殿祖训，所以现在我还不能和你们回去。为何？安城近日百姓多发疾病，有瘟疫出现之兆，我要连众生疾苦。悬壶济世，三年前我下山采药之时，曾跌落悬崖被人所救，如今我要助他高中状元，金榜题名，也算是遵祖训，有恩必报了。报恩之事确实替不了。退下吧，一年之内不要再来打扰我，我不想让别人知道我的真实身份。今日过后，我会自封真气。店主不想暴露身份，属下可以理解，可为何要自封真气？真气伤胎气啊。师长哥哥曾救我一命，我既答应要嫁给他，自然要调理身子，好在成亲后为他诞下子嗣。恭喜状元郎，恭喜状元郎。师长绝不是忘恩负义之辈，自然感念灵力之情。于南，这些年你卖药供我读书，养我母亲，大恩大德，师长永世不忘。你我之间不必说这些。哎呀，哎呦，你别碰他，他呀整天跟那些染病的人在一起，脏死了他。娘，雨楠是治病救人，你怎可这般诋毁他？好好好，我看你呀就是有了媳妇忘了娘。儿子并未娶亲，哪来的媳妇？你还知道啊，我今儿个把话撂这儿，你现在是功成名就状元之身，绝不能娶这种家世不明来历不清的女人。娘，咱们做人得知恩图报吧，这些年多亏雨楠照拂，否则您的病是怎么好的，儿子又是怎么安心读书的？哼！如今我已高中状元，若再成家便算是成家立业了，所以十日后我要大办婚宴。这么快吗？嗯，讨个双喜临门的彩头。好，那十日后我就在医馆等你来娶我。这女人还真好骗啊，娶你等着吧。今日不见想死我了。状元郎见过我爹了？已经拜谢过岳父大人了，要不是岳父大人从中斡旋，我怎能高中状元。我爹那是看在我的面子上才肯帮你的。陈世章，多谢娘子相助。谁是你娘子？当然是你啊，咱俩十日后就要成亲了。哦，那我可听人说了，你跟一个卖草药的下贱女人纠缠不清，叫什么安雨楠，人家好像还资助了你好多年。娘子，那都是她自愿的，我又没求她，再说了更没给过她什么承诺。嗯，好你个负心汉。我就算负天下人也绝不负娘子。甜言蜜语不可信。那娘子怎么才能信？十日后让他来参加我们的婚宴，我许灵月要让他知道跟我抢男人他不配。哎，你怎么了？有没有人啊？大夫怎么样？我还有救吗？只是稍有症状，问题不大。此药一日三服，七日便好，但这七日莫要与父母妻儿同屋而住。谢谢安大夫。张嘴，我看看舌苔，可有咳血的症状？今早有些，不过不多。一日五次，切莫与家人同睡同食。谢谢安大夫。这些病人症状如此严重，要正是瘟疫散播，怕是会天下大乱。哎呀，咬死我了！哎呀，哎呀，咬死我了！哎呦！秀林嫂，你这在做什么？最近怪病频发，撒些老酒陈醋去去邪。秀林嫂，
我刚瞧见安雨南跟一个男人在医馆里关上门拉拉扯扯，不知道要做些什么。你可看清楚了？这哪能看错，安雨南天天来你家找世章，见过多少次了。哎呀，这个浪蹄子。救他一命，整起耗费甚大，也用不着自封了。之后的一年里，除了还有这一身医术外，我恐怕已与常人无异。大病初愈，莫要乱动。安雨南，奸妇！我儿子才刚中状元，你就给他戴绿帽子！伯母，你听我解释。还有什么好解释的？我都捉奸在床了。以前我就觉得你行踪诡秘，和别的女人不一样。哼，没想到现在被我抓现行了。告诉你，十日后我绝不可能让我儿子娶你进门。朕多年以来思女忧心，近日来更是心情郁结，需静养数月，特令太子监国，钦此。臣等谨遵太子教诲。报。必胜！报！七公主已找到，人在安城，十日后将与新科状元陈世章大婚。配厚礼去安城，祝我皇妹新婚大喜！吉时已到，迎新娘。哎呀，不行，不行。师长哥哥怎么还没来？这散晚就要误了吉时了。快走快走，新科状元今日请亲呢，快去瞧瞧热。韩姑娘，状元郎迎亲迎的不是你，而是知府千金许凌月。哎呦，哎，来了来了。一位新科状元，一位乃是知府千金，这份家园真是羡煞旁人呢。高中状元迎娶娇妻，世章兄好大的福气啊。是啊。陈世章。你让我在医馆等你来娶我。串通便娶了旁人。哎，怎么又来了个新娘、啊、这不是前几天在卖药义诊的安大夫吗？这娶你，我现在是陛下钦点的新科状元，天子门生，你说你一个跑江湖卖草药的也配做我妻子？再说就算我不嫌弃你身份低微，陛下也会觉得有辱容颜，只有知府千金才配得上天子门生。你母亲病重，卧床不起时，是我不分日夜的照顾你。当时你不说我不配，念我年落榜，
我才要那样供你读书时，你不说我不配，你现在中了状，成了天子门生，倒觉得我安与南配不上你。若配不上，你为何不早些告诉我？我先前不说是怕你寻死觅活赖着，影响我读书求学。我看你是怕没人照顾你那生了重病的母亲，没人采药卖药的供你读书。这安姑娘卖药供她读书，如今高中状元，却另娶他人，这状元郎岂不是个负心汉？诸位，当年这女人摔下山崖，是陈郎救了她，她卖药供陈郎读书也是报恩。如今不过是恩义两相，怎么能说陈郎是负心汉？对呀，我从未说要嫁人，也不屑做什么状元夫人，可你为什么要骗我？我那日说时候要大摆婚宴，从未说娶的是你啊！我所爱的人一直都是你，这怎算戏？我儿子怕你伤心，不忍心开口，但我可一直没看上你，整日里不守妇道，在外面抛头露面，说什么治病救人，怎么你以为你是药王殿殿主？倘若我告诉你我就是药王殿殿主呢？骨骼惊奇异于常人，是个练武奇才啊。难道是天意？即日起你就叫做安雨南吧，是我老药王的徒弟了。呸！你配吗？人家店主啊，虽是女儿身，但却能肉白骨已死人，你算什么东西？我告诉你，如今我儿子是壮人，当然只有知书达理的知府千金才能配得上。娘子，我母亲说的对，我是万万不会娶这个下贱当妃。张旭章，你说什么？哦，我说你是下贱的荡妇。来人，把奸夫给我带上来。哎呦，这是谁呀？是啊，是啊，哎，给大伙说说。半个月前，他在医馆医诊送药，看上我了就。他非要让我陪他去房间，我就没去，然后他就把我硬推进去了。不对呀，这安姑娘虽非千金小姐，但也生得美貌，怎么会对你一个乞丐暗送秋波呢？我瞧着这乞丐就是收了人钱财，胡乱攀污。定是如此。这你小子不敢，有人可以给我作证。我可都瞧见了，当日确实是安雨南硬推着这个乞丐进医馆的。至于在医馆后面发生了什么，我就不知道了。我知道，这没事。当时我推门进去，好家伙，那乞丐正赤身裸体的躺在床上，这个小浪蹄子满脸潮红，汗淋淋的。哎呦，这双手就搭在那乞丐的肩上。啊呸，真不要脸！竟如此，怎么是这样的人？看不出来啊，怎么是这样的人？事实摆在眼前，怪不得陈郎说他轻佻下贱。你说我与你同床勾引你？你说我与你同床勾引你？那我问你，我左肩上的胎记是青色还是红色？青色。确定？没错。就是青色，我看得清清楚楚。我左肩上根本就没有胎记，说，你为什么污蔑我？说，你是受谁人指使？为什么污蔑我？没人指使我。不说什么，那我就报官处理。按照大武律，凭空污蔑他人者，处以拔舌之刑。别，我说，是他给了我十两银子，让我冤枉你的。血口雌黄，敢联合起来污蔑本状元，来人，这种奸夫淫妇给我拉出去，请猪笼。
差点忘了，上次为了救这乞丐一命，我的正气到现在还未恢复。哎，求求你不要拦我！放开！放开我！太子、四皇子、六皇子，恭祝新郎新娘新婚大吉，贺礼到！诸位，太子殿下送贺礼：黄金百两、白银千两、五色玉帛千匹、碧玉龙凤盘一对、夜明珠十颗。四皇子送贺礼：绝世名画十卷、珍奇古籍十卷，还有天山寒玉玉笔一支。六皇子送安城99家商铺当贺礼，祝新郎新娘百年好合。贺礼已至，三位皇子随后就到，新人稍后。三日前我爹跟我说了，说大婚之日会有京城的贵客前来道贺，只是没想到是三位皇子，我也是受宠若惊。三日前我爹跟我说了，说大婚之日会有京城的贵客前来道贺，只是没想到是三位皇子，我也是受宠若惊。娘子当真？诸位试想，如果安雨南是堂堂七公主，又怎么可能舍下千金之躯去当一个什么卑微的采药女，会吗？哼，你个小浪蹄子，我差点被你骗了。我就说吧，一个卖草药的假郎中也配合当朝公主还有我们的知府千金相提并论？我身为医者，玄火济世，采药卖药更是凭自己的辛劳，就算她是个公主，我也不觉得她比我高贵几分。你个小浪蹄子，你的嘴还这么刁，你不就是看我儿子现在是状元，三位皇子又为凌月送来如此稀罕的贺礼，你心有不甘，想讹我们吧？哼，你要是跪下来求我，我便可以大度的让你在皇子们的贺礼中随便挑一件，够你一辈子衣食无忧了。你说的。就他。你三，陈师长，你我虽未拜堂成亲，可在我心早已将你视为夫君，今日你却娶了旁人，你我从此恩断义绝。这可是四皇子送的贺礼，你竟然把他摔断了！来人，把贱人给我拿下！你对皇子大不敬，汉律当死！你敢？我不敢。程师长，你我恩断义绝，我必杀你！你敢诅咒新科状元，我撕了你的臭嘴网！放手！还说！来人，你把刺球刑具给我拿，我要废了他那张可憎的脸！来，把他拉起来！放开！安雨南，这可都是你自找的，怪不得别人。住手！
皇妹，我们终于找到你了。妹妹，你还记得为兄吗？我呢？糖葫芦，你还记得吗？妹妹肯定记得我，小时候总教你射箭摔跤，我总摔哭你。你能摔过我？啊。那你认错人了。这里不是新科状元陈世章府上吗？哎，是是是，正是我们府上。是，那么对了，我们失散多年的兄妹今日要与你儿陈世章大婚。三位皇子，怕是搞错了吧？今日与在下成亲的是许知府的千金许灵月，而非此人。怎么会有两位新娘？皇兄，到底哪个才是真的？姑娘，你身上可有一枚玉佩？来，这四块玉佩啊，是父皇特意让人以天山寒玉雕成，世上仅有的四块，希望你们兄妹四人日后同心协力，我大武自然国泰民安。你们要找的可是这枚玉佩。你们要找的可是这枚玉佩。啊，这是这枚玉佩可是你的？嗯，从小随身。那真是我们妹妹。妹妹雪灵月，你什么时候逃走我的东西？玉佩还我。你的玉佩刚刚想冒充状元夫人，现在又想攀龙附凤冒认皇亲。安玉南，你可真无耻啊。我再说最后一遍，玉佩还我。这本来就是我的玉佩，是我记事起就带在身边的，你怎能说是你的？住手！在我没认清真的皇妹之前，谁也不可以先伤了谁。冒认皇亲可是大罪，二位姑娘可想好了？什么皇亲？我只是想拿回来我的玉佩。但是你得要知道，这块玉佩的拥有者是我们的皇妹，便是大武的七公主。师父说过，他从黑衣人手里救下我时，这玉佩就在我身上。莫非我真是七公主？哎，那玉佩好像是那浪蹄子，哦，不是，安姑娘的。哎，不可能，她一个穷蛮用的，怎么可能有这么好的玉佩？再说了，安雨南要是有那个玉佩，肯定早就卖掉供我读书了。说的也对。二位姑娘都说这枚玉佩是自己的，但口说无凭，真假无从凭证。我倒有一法子，还请二位姑娘自证。什么法子？二位姑娘身上可有伤痕？瞧见了吗？她心虚了。要是真正的公主，此时怎么会心虚？安雨南，你趁早滚出我们状元府，别妨碍我儿子和真公主结婚。皇兄，她就是我们的七妹。这伤是当年我教妹妹射箭时不小心伤到的，我不可能认错。等等，这个伤疤我也有。你们一个在左肩，一个在右肩，那究竟谁才是我妹妹？六弟，你仔细想想，当年她到底是左肩还是右肩？左肩？不对，右肩。哎，时隔多年，我也记不清了。当年随爹爹上任安城，路遇山匪，被箭所伤，本是祸事，没想到今日竟成幸事，当真是祸福相依啊。这两位姑娘都说玉佩是自己的，而且身上都有伤痕，难不成有两位公主？别扯了，这两人肯定有一个是假的。对，这个小浪蹄子肯定是假的，这么多年他粗鄙不说，还不懂琴棋书画，别说是公主了，大家闺秀也没有一点样子。我娘说的极是，安雨南绝不可能是公主。皇兄觉得呢？哪位才是我们的七妹？其实我倒是觉得安雨南更像我们过去的母后。气质也像，举手投足
一颦一笑都用不好当年的飒爽之子。那现在怎么办？咱们幼时曾随父皇一起出宫赏花灯猜灯谜，你可知灯谜四字？幼时的事我早已不记得。当年的四字灯谜是国泰民安。没错，当年的第四字也是妹妹帮我想起来的。所以我们的妹妹是她。嗯，当年七妹小时候看花灯的时候被贼人所夺走，如此刻骨铭心之事你竟然忘了，看来冒认皇亲的人是你。我没有，不是我。竟敢戏耍我们，来人把他拖下去枪毙。安城瘟疫爆发，即刻起关闭城门，不得出入，违令者格杀勿论。我没有，不是我。哎，太子殿下，单凭当年的字谜就认为许灵月是公主，这未免有点太过儿戏了吧。连我小孙女都知道当年的字谜是国泰民安四个字啊。的确，以猜字谜来判断谁是我们的皇妹确实武断。这也不行那也不行，二位皇兄说该怎么办？那就只能一叙人心了。婉兰，皇兄，你先来。你先来。我先。荣了，这下没错了。灵月的确是我们的妹妹。把你的脏蹄子拿开，这可是皇家血脉，我们家得供起来，岂是你这荡妇能拿的。安玉楠，你竟敢冒认皇亲，真是自作孽不可。跟他废什么话呀，冒认皇亲是要株连九族的。赶紧把他绑起来送官。这说有问题。什么问题？让开。这水中加了明矾。明矾？明矾无色，易溶于水中，只要碗中加入明矾，无论是谁的血滴进去都能相溶。什么情况？你个小贱人。你们自己看，血溶了。莫非你一个六旬的老鱼也是当朝的七公主？这究竟是怎么回事？我不知道啊。打水的是你陪嫁的丫鬟，你有何不知？大皇子、四皇子、六皇子都是奴婢的错，安城近日怪病频发，知府为遏制怪病，命人在城中所有水里都放了明矾净水。有此事。皇兄，提起认亲怕是不行了。安雨楠，我跟你无冤无仇，你今天不但毁了我的大婚之喜，现在还来阻碍我认亲。我求你了，你别害我了行吗？你可真能装啊。既然三位皇兄都不信我，那我只能以死明志。那我只能以死明志。不要冲动，真相自会查清，切莫自伤。你们都以为我是贪图滔天富贵才来冒认皇亲，我许灵月十八年前被养父收养，家境是比不上皇室，但从小也是锦衣玉食，我何苦要冒着杀头的风险来冒认皇亲呢？而他先是企图当上状元夫人，见三位皇子来认亲，又想来当公
样的屈辱，我怎么能受得了？今天不是你死，就是我亡。你若是真想死，这点力度可是不够的。你安允啊，你好狠心！三位皇子，下官与状元之身作伴，林月才是真正的公主。我与这毒妇相识多年，心思阴险，绝不可能是公主。皇兄，眼下如何是好？只能先将他拿下了，我灭绝世再说。来人，将他拿下！将他拿下！你们身为皇子，不分是非黑白，这亲我不认了！你这贱人，竟敢对我三位皇兄无礼！贱女，这一巴掌我迟早让你还回来！竟然敢威胁公主！三位皇子，如今已真相大白，林月才是真的。但是如今他受到了这般委屈，请三位皇子还他清白。那就让我来教训教训这个小浪蹄子，我得先打烂你这个污蔑皇子和公主的嘴。我们皇家的事情还轮不到你来插手。哎呦娘，哎呦娘，三位皇子，如今事情已经清楚，这什么意思啊？是真是假还由不得你来定夺。皇兄，还有其他办法吗？只有最后一个办法。大哥，你快说呀。父皇，儿臣的血弄脏了玉佩。父皇当年给你们这块玉佩，乃是天山寒冰剑形化莲。你看这块血迹，像不像莲花花瓣呢？那若是别人的血滴在了玉佩上呢？非我皇家血脉不可化莲。就可以滴血化莲找到妹妹了。竟真有此事。来吧。不如姑娘也来试试。这玉佩本就是我的，为何要试？这或许能证明你的身份。好，那我便试试。皇兄，她是我妹妹。七妹，原来你就是我们的七妹。完蛋了，完蛋了。站住，谢灵玉。我说过我要让你把那巴掌给我还回去。公主饶命。刚刚我那是鬼迷心窍，公主饶命。我从来不杀废物，但是这巴掌必须还给我。公主，公主，其实我一直深爱的人都是你啊，都是他逼我的，他逼我的。就是他仗着知府千金的身份，他逼着我儿子成亲，我们也没办法了。陈世章，你个狼心狗肺的，要不是我爹在朝廷替你走动，你能当上状元吗？闭嘴！原来你状元身份是假的。大吴没有你这样的状元。六弟，拆了他的官帽，拆了这个陈世章的。我儿子他可是陛下钦点的状元呐！我皇兄乃监国太子。别说没了他的状元之名，就算今日要他的命，也不过一句话的事。
科举舞弊，按律当斩。公主，奶奶，看在你的情分上，你放过我吧，你饶我一命，奶奶。堂堂大武七公主为你们家当牛做马舞，也是时候该报仇了。那就把你们家的房屋田产全部变卖，发放给这些安城的贫苦百姓。万万不能啊，我们陈氏的祖宅啊，那可是我们老陈家几代人的积蓄啊，你要是变卖了，我们可怎么活呀？还不知足，家产和性命赐几许，滚。哇，你真是活该。妹妹，这么多年你都经历了什么？父皇和我们对你至思夜想。大皇兄，我本以为世上再无亲人，没想到。这些事我们回去再说。妹妹先入宫拜见父皇，父皇思念成疾，见到您定会痊愈的。对对对，兵贵神速。不对，事不宜迟，我们赶快回去吧。奇怪，早些时候进城街上还是有些人的，怎么现在空空荡荡，如此诡异。安城地处偏远，比不得京城繁华，也无甚奇怪，是吗，妹妹？既然安城有不明病症传播，想必大家都不愿出门吧。难道说是瘟疫？只是我没想到会爆发得如此之快。那得赶紧返回京城禀报父皇，早做准备。全都给我退回去，从现在开始谁也不准踏出一步。大胆，你可知你现在在跟何人说话？去把知府叫来。知府在那儿呢？你竟敢杀害朝廷命官！哼，杀害知府那是感染瘟疫死的。知府的确得了瘟疫，可知其死亡的原因却是被人咬断了喉咙。妹妹怎么知道？她七窍流血，皮肤溃烂，这确实是瘟疫。可我观她口舌苍白，指甲乌青，甚至失血而亡。而且她脖子处有撕裂咬伤的痕迹，这才是真正的致命伤。看来知府的确是被人所杀，简直没有王法。本王今天就……爹，爹。哎，爹，爹，爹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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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妹妹，这些癫狂咬人者难道也是瘟疫所致？按照常理来讲，瘟疫不会导致发疯。这件事，我一定要查出真相。娘，是你，是你杀了我爹，你破坏了我的婚姻，是你断了我的姻缘，我要杀了你！又一个染了疯病的。拿走。这是什么瘟疫，竟如此恐怖，我们得赶快回京。你们怎么回啊？回京怕是回不去了。什么意思？本将实话告诉你们，
本将奉朝廷旨意回捆安城，若瘟疫控制不住，立刻屠城焚烧。胡说，陛下向来爱民如此，就算安城瘟疫肆虐，朝廷派人救治就好，怎会让你们屠城焚烧？瞧你们这打扮，是来安城经商的吧？朝廷的事，你们这些臭商人知道个屁。睁大你的狗眼好好看看，你眼前的就是武朝的当国监国太子。哈哈哈，监国太子，老子还是当朝的皇上，来啊，叫声爹听听啊。哈哈哈哈，本王今天就杀了你这个狗贼。六弟，嗯，不可鲁莽，伤到我们还好，万一伤了妹妹就不好了。尔等还认识？统领，这好像是太子的监国令牌，莫非你真是太子？监国令牌，本将是个粗人，不知道这东西是真是假。不过，你们要是拿出军中的帅印，我倒是一眼便知啊。六弟，你统帅多年，把帅印给我。临走的太极没带啊？什么？敢问军爷，您是来解决安城百姓的，还是来解决瘟疫的？当然是来解决瘟疫的。不过，若是这瘟疫控制不住，为了顾全大局，只能放火屠城了。多久？十天。什么？十天？就算是华佗在世，十天也处理不了。那就不关本将军的事了。军爷不妨给我半旬，只需半旬，我便可以治好安城瘟疫。就凭你？就凭我？军爷，你才三十几岁就有如此隐疾，实属可怜呢。妹妹，她怎么了？久婚不育，难为人父。你说谁久婚不育？军爷，虽说是军令如山，可你要真屠了这安城八万人，他日御史若是怪罪下来，军爷也难辞其咎。不如给我半旬，只需半旬，我便可以治好安城百姓，还可以治好军爷您的隐疾。再不济，就算这瘟疫没有除尽，将来朝廷怪罪下来，军爷也可以此自便，以保平安。好，就给你半旬。半旬以后，若瘟疫控制不住，本将绝不手软。好。你看那边。六哥，快救他！妹妹，救他！我要那乞丐活的。好，快去！妹妹真的懂岐黄之术？略懂。妹妹，这究竟是何瘟疫？这可不仅仅是一场瘟疫。三位哥哥看，这个乞丐浑身瘙痒溃烂，的确是瘟疫之症。可他这癫狂咬人之症，应是中了蛊毒。蛊毒？六哥可知道？在边关驻军时，略有耳闻，听说中此蛊毒者，心智全无，如行尸走肉，尖牙噬血，就算是至亲之人，也不会心慈手软。竟有如此歹毒的蛊毒，若是蔓延开来，那我大武岂不是危矣？这种蛊毒极为罕见，只有在身患瘟疫、皮肤瘙痒溃烂之时，蛊虫才会顺着气血流入，钻进皮肤之内，从而控制人心。也就是说，有人得知安城瘟疫，才让人投毒。只是这蛊毒是怎么进了安城？文兄，会不会是二皇子？二皇子，妹妹可能不记得了，就是那时候欺负我们的胖子。儿时的记忆，妹妹确实记不得了。妹妹等回了京城，可得离他远点。这个人事事与大哥作对，
就是想夺了大哥的太子之位。咱们四个是一母同胞，二皇子是刘贵妃的儿子，他跟他娘一样阴狠毒辣。可这二皇子怎么会知道安城有瘟疫之招？二皇子与安城师父颇为相熟，我专业之事就是托他办的。二皇子曾经找过我，问过一些事情，比如安城最近可有奇怪之症。看来这件事情和他必定脱不了干系，等回了京城，我定要参他。今天这件事还参不到他，我们还是先想办法救下安城百姓吧。这几日我会煎一些草药来抑制百姓身中的蛊毒。太子哥哥，明日起锅烧火，咱们准备煎药。妹妹，那为兄呢？四哥哥，你去街上吆喝，就说我们医馆有神药，明日午时来取，老弱妇孺者优先。没问题。那我总得干点啥吧？六哥哥，你盯紧来取药的人，观察仔细，若是有人中了蛊毒，第一时间将其制服，避免传播。陛下，趁热喝吧。这汤药喝了这么久，身子非但没好转，反而又很疲惫。臣妾觉着陛下是忧心七公主以致忧子成疾，这是心病，急不得。母妃，母妃，皇上怎么说？你父皇嘴里虽未明言，但眼里是瞧不上，这监国之事就莫要再提了。母妃，父皇偏爱皇后嫡出的皇子也就罢了，可一个失踪了十几年的七公主都能让父皇忧思成疾，这不仅是瞧不上儿子，这更是瞧不上母妃您的母妃。正因如此，我们母子才不能坐以待毙。这药再备上半年，你父皇就要去九泉之下和先皇后团聚。半年，半年，你眼下还有个太子，他若继位，儿臣与母妃如何自处啊？太子不就在安城吗？若是安城大意，都要不了他的命，那我们母子就送他一程。来，妹妹，喝药。不喝。听话，快喝吧。喝了这药，身体会更痒一些，切记千万别闹。姐姐，你吃，可甜了。姐姐没有喝药，不苦。妹妹快吃吧。娘说要知恩图报，姐姐救了我和娘，我要报恩。想要报恩呢，就好好长大，将来孝敬娘，报效朝廷。拉哥，我要报恩。儿子，来，快把药喝下去，这是刚才我从厨房偷出来的。都是安玉的之天，好病成今天这副模样的。等我的病好了，我一定要把这玉章给他送回来。太子哥哥，也不知道喝了药的患者如何，你帮我照看一下，我去取就回。云南，放手，放手！儿子，怎么样？儿子，这是，以我对他们母子二人的了解，他们应该是喝了过量的草药，
这草药本就是以毒攻毒，若是没有瘟疫的人喝，便会自行感染了。可他怎么会中蛊呢？好险！还好刚才没有在门外将它打开。这蛊虫竟然怕水，有办法了。四哥，你先带他回去，我再找其他朋友。六弟小心。能行吗？试试冰晶。蛊虫，蛊虫真的出来了。这蛊虫果然怕水，只要将体内的蛊虫处理干净，瘟疫之者再服几天药便可痊愈了。幸亏妹妹在，才救了我大吴百姓。太子哥哥言重了，这本就是妹妹的分内之事。哎呀，咋能干这事呢？这干嘛呀？啊、你们看谁来了？哎呀，活菩萨呀，你是救了安城全城百姓的活菩萨呀，请受我们一拜。谢谢女神医救了我和母亲，等我长大也要学医术，像女神医一样前湖济世。这次多亏妹妹医术高超，终于是救下了安城上万百姓，父皇知道定会欢心的。瘟疫已除，快快打开城门，莫耽误了百姓种田经商。姐姐你快来，我们要一起出城。你敢骗我？何出此言？你答应过我，只要我在这半星内治好这安城瘟疫，你便不会屠城。眼下这些人看上去是痊愈了，可谁敢保证城中一毒一尽？所以这安城还是要毒。懒人，给我拿下！你纵兵入城，究竟有何目的？我要让安城付之一炬，鸡犬不留！你找死！真气到现在都没有恢复，如此嚣张，本将就先拿你开刀。你敢动我妹妹一根汗毛，要你九族陪葬。你究竟是何人之士，甘行如此大逆不道之事？等见了阎王自己问。放马过来！有事。你们先带妹妹回去，我先抵住他们。走啊！走。
哎呀，哎呀，爹啊！哎呀，这可怎么办啊？这哎，哎，哎呦，都小点声！有脚步声，有脚步声，官兵是不是来了？哎呀，你们怎么来了？没引来追兵吧？没有，我六哥哥已经将他们全部引开了。好，那就好。我听这些从城门逃回来的人说，官兵杀人了。请大家放心，我和我的三位哥哥一定会尽全力护大家周全的。要说安小姐会些医术我是信，不过你只是一个弱女子，还想护住安城百姓，凭什么呀？凭我能找来救兵。你用什么找救兵？凭你这张嘴吗？就凭他。将军，京都来信。这话中之人不就是那个女郎中三个哥哥吗？哈尔殿下的意思是只要杀了这三人就不用屠城了。安城必须得，倘若只死了那三人，让殿下如何在御前解释？那么瘟疫屠城都只是为了掩盖这三人之死，这三人究竟是何人？不该问的别问。你我此时效忠二殿下节，等大军入城后便开始屠城。现在立刻去把那三个人找出来。妹妹，这是传信火箭。传给谁？药王殿。啊，药王殿。妹妹认识药王殿？那太好了。世人皆知药王殿不仅有一死人肉白骨的医术，更是号令武林好汉的。您至尊要是药王殿能够出手，城外官军可破。只要击溃城外官兵，咱们就能出城回京。等回了京都，一定要彻查幕后主使。药王殿，我没听错吧？大家听到了吧？安神一说传信给药王殿，救我们安城。怎么，你有问题？这天下谁人不知，药王殿乃是天下第一大门派，就算是朝廷也得给药王殿几分面子。而且药王殿可从不过问世事啊。没错，你就拿一根传令火箭就能求得药王殿来安城相救，你未免也太瞧得起自己了。我不是求他来救，我是命他来救。别说是你，就是天子千里也不敢说能号令药王殿。我看你是被官兵吓傻了吧。能不能号令药王殿试试便可知。站住，你不要去啊。你在我府上拉响传递火箭，逼火引来官兵，你这是想要害了我们呢？就是啊，切莫冲动啊，神医，切莫冲动啊！我们在这儿还是安全的，要不从长计议吧。看，官军，你当初就不该救下你们父子二人，现在当真是害了安城的百姓。害安城百姓的是你们，大家可以想一想。咱们安城以前得过瘟疫吗？是他的三个哥哥来了安城以后就爆发瘟疫，不奇怪吗？对，然后弄些汤药糊弄罢了，瘟疫就没了，这么简单就能治好了，能是瘟疫吗？我看他就是施些江湖手段，想给自己立神医的招牌，结果因此引来了官兵要屠城，所以咱们就应该把他们抓起来送给官兵说明原委，这样官兵就不会认为我们安城得了瘟疫，是他们几个搞的鬼，这样我们安城就不用被屠城，安城就可以安稳生活。大家一起上。够了，就算尔等惊恐失魂，也不该把这一切怪罪到我妹妹头上，更不该恩将仇报。愣着干什么？杀！住手！你躲啊！六弟，住手！如今百姓人心惶惶，暂且留他们一命，待安城之乱平息后再做处置。既然皇兄说话，我就先留你们。可如今传令箭已经没了，我们该怎么办？我们还是要先想办法，让消息传回京都。否则我们救不了自己，也救不了安城百姓。启禀陛下，
二皇子有要事求见。请问。儿臣参见父皇，参见母皇。何事如此慌张？父皇，大事不好了，安城造反了。什么？儿臣刚刚得到消息，安城刁民杀死知府与新科状元，造反了。太子呢？去。太子已离宫数月，音讯全无。去把六皇子给我。六皇子、四皇子都随太子离宫了。逆子！赤命的监国，他却擅自离宫。陛下息怒，龙体为重。眼下最紧要的是派人赶往安城，查明原委，见机行事啊。你愿前往安城？儿臣愿为父皇分忧，赴汤蹈火，在所不辞。好，朕授你免于行使之权，速速前往安城。儿臣遵旨。末将参见殿下。这么多天过去了，这安城竟然完好无损。这罢了，我问你，画上三人可曾知道？正在安家。安城那么大，那三人又极狡猾擅藏。喂，这搜下去得到何年何月？这样，本王给你出个主意。恭请二殿下教诲。父皇常说明月胜天，你可知什么意思？末将只是一介武士，怎敢揣测圣意？父皇的意思是说，要善待百姓，百姓怨气要是大，那可是要倒反天罡的。那我们还确定要去屠城？臭人，你说要是全城的百姓都怨恨那三人，他们还能在安城藏下去吗？二皇子有所不知，整个安城瘟疫就是被那三人所解决，安城百姓更是对他们感恩戴德，又怎么会怨恨？要么说你从容数十载，还只是个小小的边疆，兵法没教过你，什么叫离间计？二皇子是想一见百姓和那三人，让安城的百姓替我们揪出那三人，还算有点能力。去。是。俊言，俊言，我们已经痊愈了，没染病啊！求求你，俊言，别杀我哥哥！求求你，俊言！我们不是来杀人的，是来寻人的。若是能看到这三人，可保安城所有百姓平安无事。走。那三个人不是安大夫的哥哥吗？老爷，外面情况如何？冠军没有杀人。没有杀人？不是说冠军要屠城吗？外面的军爷说，朝廷已经查明真相了，只要交出罪魁祸首，可保安城百姓平安。罪魁祸首？朝廷的消息说，是他们三位来安城散播瘟疫的。一派胡言。对呀，这瘟疫最严重那会儿，那可是安神医和这三位忙前忙后是要救人，怎么可能瘟疫是他们散播的？这是不是搞错了呀？会不会是朝廷搞错了？哼，朝廷岂会搞错？陛下乃千古明君，这么大的事情不可能搞错。不可能啊，这。我儿说的有道理，老夫当初还在好奇，瘟疫肆虐，就算是浸淫杏林一辈子的名医，也不可能在半旬内解决，偏偏你们几个人做到了，这不奇怪吗？放眼天下，如此手段也就只有药王殿殿主了。确实如此，的确是药王殿才有这种手段。哎呦，
你什么意思？那你不会是想说自己就是药店店主吧？我就是药。开门，开门，关进巡查。让他去。这件事已经非常明了了。安城瘟疫之事，是他给咱们三兄弟设的局。皇兄，不愧是人心。拿下！尔等退下！尔等放肆！你们这可是在造反！军爷，他们都在这儿，快些拿枪问罪！皇兄，你还有没有什么信物可以证明你就是太子？你父皇给我的监国手谕，手谕在此，谁敢放肆？尔等可曾见过我大吴手谕？尔等睁开狗眼，好好看看，厮杀我国太子，可是要被满门抄斩的。他们怎么有陛下的手谕？应该是假的吧？当然是假的。巧了，我这儿也有一份手谕，来，给大家念。朕闻安城遭变，逆贼谋反，特命二皇子前往安城平叛，便宜行事，有先斩后奏之权。听明白了吗？无论是谁，我都有先斩后奏之权。原来都是你安排好的。这是何人，敢如此跟本人说？殿下，这三人就是在安城散播瘟疫，挑起民变之人。既然如此，杀了吧。杀了。慢着。二殿下，就算现在再怎么装作不认识，胆子再大一些，杀了我。父皇若是知道，你又该如何解释？二殿下。你是二殿下。不是，你就是二殿下。在你姓，我告诉你，厮杀太子可不是你娘能替你保下来的。我知道，所以我杀了你们。我就是太子。所以你是疯了，这么多人都看见了。你看见什么了？我老眼昏花，什么都瞧不见。既然老眼昏花，那我就没用去。来人，我的双眼。二殿下，二殿下，我是向着你呢呀。二殿下，还有你，你看见什么了？你也老眼昏花？不，我看见了，我看见二皇子。我没看见二皇子。我看见他们三个，他们在安城投毒，散播瘟疫。我还看见一个伤害新科状元，伤害知府大人。还有吗？没有了，没看见其他什么了。看来你也是个蠢货。来人。大人。大人。大人。他们什么都看不见，因为他们都要死。整个安城都会化为一片废墟，没有人见过三位皇子来过这儿，更没有人知道三位皇子去了哪儿。动手！喊人上！谁敢？你就是那位神医？你就是二殿下？你看不见我如此多的官军吗？你想阻止本王？正有此意。好哦，那你凭什么？就凭他？这个吊坠里藏有蛊虫，这中了蛊虫是什么样的？二殿下心里清楚吧？只有中了瘟疫的人才会感染此蛊虫的。原来你知道。那现在呢？这是何物？医毒分家，这些药物是我在安城瘟疫中提炼出来的毒。二殿下，想不想尝试一下被肉蝈蝈咬死的感觉？要不一起死啊？撤！从现在起，把街道上的人都给我抓起来，每隔一个时辰，本王就杀一个人，直到他们一个一个的走出来。对了，那个姑娘就不必出来了，玩蛊虫的女人本王不喜欢。文庆绝对干得出来。不行，
我得出去。王兄，你现在就算是出去了，也救不了他们。他们都是我大吴子民，身为太子，岂能让他们送死？您就是贵为太子，不能以身犯险。我们再想想办法为好。我出去，今天我就回京城面前父皇。你稍安勿躁，就算今天真杀出去了，这里离皇都千里之遥，根本来不及。你出去了，谁护皇兄？是不行，那也不行，到底该怎么办？我去，从现在开始，皇杀第一个人。我去请准备。杀！我去请救兵。门外被杀，或许就有他们的妻儿、父母。皇兄，就让我去请救兵。外面围满官兵，我怎么能让妹妹去以身试险？不行，就算出去了，门口也有重兵把守，不能去。西城门处有个狗洞，我可以从那钻出去。妹妹是公主之身，怎么能钻狗洞？为了安城的百姓，我何须去想这些？要是想让妹妹出城，我们必须要制造一些缝。几位真是我大武皇子？正是太子。既然如此，我等愿助安神医脱困。你们，安神医，我们一旦冲出府门，守在院墙外的官兵一定会过来截堵，到时候你再翻墙而出。不行，你们手无寸铁，我岂能看着你们冒险？太子殿下，我等不怕死啊。不怕死，但愿我等死后，太子殿下能够护着安城百姓安全，这样我等也自得其所啊。对，我们不怕死，我们不怕死，出去吧。对，我的女儿还在家中，我不能眼睁睁地看着官兵屠城啊。安神医，如果你真的能搬来救兵救下我女儿，我等愿意赴死。我等愿意赴死。我等愿意赴死。太子殿下，我等愿意赴死。太子，我等愿意赴死。我等愿意赴死。二殿下，一个时辰到了，还要再杀你。本王说的话是可以做。啊！是。这就是有些人标榜的爱民如子。杀！还真是妇人之仁，难成大事。进去拿人吧，小心点。本王可不想被某些疯狗咬死。是，来人！啊！这是唱哪出？兄弟们，为了安城的百姓，为了我们的妻儿老小，冲啊！不叫，冲啊！王刁民，他们都给我杀了！王刁民，把他们都给我杀了！
军官走了，那你们可从后边走。分头行动，我去东城撤离百姓，我去西城，状元府应该比较安全。出门前，好。你们是大武的将士。 却也谋杀少数寸级的大武百姓，你们也有父母妻儿，也有兄弟姐妹，你们忍心吗？此番诸事，要是陛下知道，罪无可赦。若是现在放手，悬崖勒马，放下手中的兵刃，还能有一条生路？放下兵刃才是死路一条。安城，逆贼造反，本王奉旨剿灭，便已行事。别说杀一千人。 就是把整个安城付之一炬，那也是为了评判。无弹无罪。殿下有令，杀贼首长赏千金。你们敢？六弟。 我们的妹妹马上就会赶到的。妹妹，你们还有妹妹？二殿下，就是昨日用古神威胁你们，便是这三人的妹妹。那不是个江湖郎中？具体的事末将也不知道，只知道这三位妹妹闺女兄妹相称。原来如此。我说你们三人怎么齐聚安城？那人呢？人呢？ 这安城的百姓，我护定。安神医没有骗我们，他回来救我们了。我就知道安神医不会抛弃我们的，我们有救了。门外的官兵已经被我药王殿悉数剿灭，你们是自己滚出城去，还是我药王殿送你们归西？有胜算吗，殿下？末将有一胜。知道了，毫无胜算。 药王殿名满天下，四大护法也威名远扬。可你们毕竟是我大武的子弟，难不成要对我这个二皇子动手？让他过来。安神医、安玉丹，或者叫你赵安南。武文清。哎呀，妹妹还记得二哥我，真是太好了！你也配当兄长？大哥。 六弟、四弟，你们都在这儿。安城造反，父皇焦急万分，想让太子殿下出兵平叛的。可宫里人说，太子哥哥不在宫，于是父皇就让我来。可是你们知道的，我就是个废物，难堪大用。你看，把安城弄成这个样子，请太子哥哥降罪。装什么装？前些日子不是还说想杀了我们吗？绝无此事啊！也许是某些官军有眼无珠，错把几位认成叛贼。官军统领，末将在。你要杀三位皇子和七公主殿下？末将不敢。定是末将手下有功，没认出诸位皇子与公主，这才造成误会啊！误会？你这叫造反！我此次进京，必定禀明陛下，让他知你们欺君罔上。 以下犯上谋杀皇族之罪，末将不敢。是末将却想无方，还请诸位皇子与公主饶命啊！你的命是命，安城百姓的命就不是命了吗？岂不能与死在你剑下的小姑娘？诸位皇子，是末将擅自下令射杀百姓，末将以死谢罪。
原来是他干的，该死，真是该死！我懂了，原来你一早就想好了退路与说辞。穆文清，你我虽是同父异母的兄妹，但这笔账，潘雨楠跟你没完。妹妹恨我，哥哥也可以理解。父皇委以我如此重任，我却把这里搞得一团糟。我，哎，算了，那就让二哥以死谢罪。二弟不必了，等我返回京都，我会禀明父皇。谨遵太子懿旨。那二弟就先回京复命吧。妹妹，二哥在京都给你接风洗尘。我看接风宴就不必了，若是二哥的葬礼，妹妹一定准时参加。那个女人还真在安城。母后之前不知，你父皇找了十几年都没找到，本宫岂会知道她在哪？本想放出假消息，将那些人骗到安城，岂料那赵安南还真在安城。母后这回是偷鸡不成蚀把米呀、啊，那女人可厉害了，以后后宫啊热闹喽。你还有脸笑？这么好的机会，你连太子都杀不了。母后以为我不想杀太子，要不是药王殿横插一手，我现在已经是父皇唯一的儿子了。那赵安南和药王殿是什么关系？查清楚了吗？我能活着回来就不错了，我哪有机会调查赵安南？贫道知道他。真人，这个时候真人不应该再为陛下讲道吗？娘娘这些年给陛下喝的药效果越来越好，天色刚晚陛下就昏昏欲睡，人事不醒啊。那还是多亏真人武术高明，这么多年那些太医还以为陛下只是忧思成疾。无非病，那些个废物太医岂能察觉？给殿下的黑煞骨在安城用的如何？东西是好东西，可惜被赵安南抢了。也是贫道大意，没想到药王殿的人会来安城。真人知道药王殿和赵安南的关系？能请到药王殿四大护法，那只有一种可能，药王殿欠赵安南的人情，药王殿有恩必报。难道就没可能赵安南就是药王殿的？绝无可能，药王殿殿众数万，若人人有点小事都能请动四大护法，他们还不得累死？听真人如此一说，本宫就放心了。在安城药王殿已经报过赵安南，此后便是跟他没有瓜葛。母后，他们不日就会返京，咱们如何应对？本宫已经为他们四兄妹备好大礼，只等他们返京了。若娘娘不给陛下也备一份大礼，恐怕娘娘的四份大礼也送不出去的。你是说金蝉谷？没错，若陛下神志清醒，娘娘的礼是送不出去的。将金蝉和七毒虫封在此堂中，若金蝉吃掉毒虫而毒火，则幼骨成，幼骨供养十年不死，金蝉骨成。金蝉骨碾碎，混以供奉者的血液，让人服之，可乱人心智。安城可有消息？庆儿刚刚回家。这么快就平叛了？庆儿还是有些本事的，只是陛下没能早些让他历练历练。今日这他怎么这么奇怪呀？陛下现在还觉得奇怪吗？爱妃说奇怪就奇怪，爱妃说不奇怪就不奇怪。陛下，好消息，天大的好消息！何事如此急躁？
大皇子、四皇子、六皇子他们都回来了，在殿外候着呢。算什么好消息？半个逆子还知道回来？他们把七公主也带回来了。妹妹别紧张，宫里的规矩多，妹妹小心行事。正好我们参武文庆一般，为安城百姓鸣冤。是啊，今晚父王设的接风宴，咱们晚上不醉不归。安心。陛下口谕，三位殿下即可入殿。父皇不先见你七妹？我们先走吧。安心等我们。等我们。奉陛下和娘娘口谕，带安姑娘了解一下宫里的规矩。随本嬷嬷来。你想抗旨吗？这模样，这身段，这浑身上下，怎么看都是乡野村民，哪里来的半点皇族贵气？嬷嬷入宫教我规矩，怎么，这第一条规矩便是教人满嘴喷粪？好，本嬷嬷就好好的教教你规矩。来人，我劝你们不要自讨苦吃。给我张嘴。陛下，奴才有才太子之礼，四殿下、六殿下三人之罪。何罪？一大罪，擅离职守，密谋造反。太子奉命监国，却不理朝政，远赴安城。六殿下镇守边关，却不顾军事，远赴安城。一个是监国太子，一个是手握重兵的边关大将，却齐聚安城，其心不轨。父皇，儿臣之所以远赴安城，是因为……闭嘴！上，答话了吧？二大罪，散播瘟疫，荼毒百姓。三位殿下刚入安城不久，安城就爆发了瘟疫，百姓如疯如痴，人尽撕咬，安城如人间炼狱，可三位殿下却安然无恙，不得不令人怀疑。怀疑？荒谬！没有实证你竟敢妄参皇子，是何居心？父皇，安城之事另有隐情。等人把话说完。是。还有吗？三大罪，杀害新科状元陈氏张母子，安城知府妇女。新科状安城知府都身亡了。回陛下，正是。我大武立国以来从未有过这样的事。继续。四大罪，煽动安城百姓拒绝军官救治。五大罪，勾结药王殿，意图谋害二皇子。他说的真的？张嘴！住手！陛下和娘娘让李嬷嬷带安姑娘熟悉宫中规矩，可没说让嬷嬷你滥用私刑。你是何人？御史台御史李承恩。不过区区一个御史也敢管宫里的事，今天本嬷嬷就一起给你教教规矩。来人，乱棍伺候。姑娘快些跟本官离开这里，他们根本不会让你活着见到陛下。愣着干什么？给我狠狠地打！启禀父皇，儿臣奉旨安城平乱，却发生安城之乱，
确实三位皇子所为啊，儿臣还差点被人杀人灭口。父皇，放屁！文清，若真宣告状，俺了。老六，你在父皇面前都不装了吗？父皇，你看他。乾坤殿上岂容你放肆？来人，三个孽种拿下！父皇，都是他们一派胡言。七妹就在殿外，你为何不听听他的解释？陛下莫急。哼，反了！你们三个屠杀百姓，玩忽职守，虽然是朕的儿子，但朕也绝不姑息。关入天牢，择时发问。愣是干什么？给我狠狠的打！就凭你们这些阿猫阿狗，也想阻止本宫重现父皇？姑娘当真是好身手，而这些不过是些阉人。若是引得禁军前来，姑娘恐怕双拳难敌四手，还是先随本官离开这里。今日我若是见不到父皇，我是不会离开的。安雨南何在？我便是安雨南。奉陛下旨意，请姑娘移赴大殿。有劳带路。我记住你了。楠楠，陛下，莫要认错人呐。玉，父皇是要看这天杀韩玉吗？站住！忘了安城的事了吗？还不帮陛下看看？瞧仔细了，可别看错了。嗯，陛下，没错，正是天山韩玉。陛下，是七公主，是七公主啊！既然是她，就让她在宫里住下吧。命礼部择日进封，朕忙了。其他的事，安妃看着办吧。陛下怎能毫无波澜啊？这么晚了，你怎么来了？奴婢奉娘娘旨意前来伺候公主的，顺便把没教完的规矩好好的给公主教一教。你也知道这么晚来教本公主规矩，不然奴婢晚到一刻，公主不就出门了？宫里第一条规矩，入夜后严禁走动。哼，朕人今日何故如此？若是当时说那玉佩有假，就在当场定罪三位皇子，还能顺利将那赵安南拿下，庆儿大事可成。赵安南不是一般人，不小心应付我们乾宫禁忌。不是一般人就因为懂点医术。贫道今日见过十几个武装太监，连他的衣角都未碰到，这
可不是懂点医术就能做到的。真人既知如此，为何还要将他留在宫中？若是不想徒添事端，大发走便是了。留他在宫中，自然是有些用处。有什么用？父皇如今已经中了金蝉蛊，不如控制父皇，让他把那三位皇子连同那个赵安南一剑砍了，再想退位诏书禅让于我，那不就好了？何必如此费事？挺直了。嬷嬷怕不是来找事的吧？公主严重了，你还知道？本宫才是公主，自然知道，也知道你不过是个不受待见的公主罢了。还以为陛下多么宠你，父女相认，陛下却毫无波澜。如此看来，都不如陛下养的一条狗。敢问嬷嬷，在这宫中杀人，坏不坏规矩？金蝉蛊只是乱人心智，岂能完全操控？就算到时候金蝉蛊失效，已经生米煮成熟饭，父皇能奈我何？哼，坐上皇位就万事大吉了吗？皇位既是人心，没有文武百官的支持，皇位就是空中楼阁。什么文武百官？谁敢不服，直接砍了！你杀得完吗？那怎么办？让赵安南助我等。让赵安南助我？他恨不得将我生吞活剥，他岂能助我？先让陛下杀了那三个皇子，再让赵安南杀了陛下，之后殿下再把赵安南千刀万剐，皇位稳了。妙啊，妙啊！如今赵安南与三位皇子相处了这么久，已是兄妹情深。若是父皇以安城之事处斩那三位，赵安南肯定会以为你父皇残暴无能，这样子的话给他机会，你说他会不会为三位皇兄报仇？对，就这么办。只是那会是我忍你很久，你若不想死，就给我收拾干净。父皇这些年竟苍老如此，竟然有人给父皇下毒。父皇为你的一切，为何脉象还如此奇怪？谁呀？快宣太医！奇迹，真是奇迹呀、啊！陛下这趁客救急，一夜之间直接好转，怪哉，简直不可思议。那这一滩淤血，正是那淤结恶血，本应汤药调理，慢慢将其排除，不曾想一夜尽出，怪哉，怪哉。
朕感觉浑身自在了。对了，朕好像记得楠楠是不是找到了。陛下，您什么都不记得了吗？参见殿主。我有三件事。第一件事，有一种蛊虫可以操控人的心智，你去查一下是什么蛊虫，还有什么解决方法。第二，把御史台御史李承恩的底细给我摸清楚。第三，你易容成李嬷嬷陪我留在宫中。属下遵命。这些时日七公主可有异动？每日闭门不出。知道了，你回去吧。一会儿礼部还要去给七公主送大礼。是。奉天承运，皇帝诏曰，册封七公主赵安南为茂德公主，钦此。女儿领旨。茂德公主，陛下还另有口谕。父皇还有何旨？陛下说茂德公主流落民间18载，已到婚配之龄，特指配云州刘家嫡长子刘佩为婚。完婚？对，云州刘家乃是刘贵妃的老家，正可谓亲上加亲啊。倘若我要是不愿意呢？这陛下指婚，哪有愿与愿之之意？那我这次去找父皇，拒了这门亲事。公主，万万不可呀，公主。启禀陛下。奴才现已查明，安城诸事皆是三位皇子所为。暗律当然。陛下的意思，全凭爱妃做主。好，那便斩了吧。茂德公主到。父皇只混云州刘家一事，女儿恕难从命。放肆！刘贵妃虽不是你亲生母后，但她也想你亲上加亲，你不要不识抬举。楠楠，你流落民间多年，如今回到宫中，自然要按照宫中的规矩。你这年岁若是还不嫁人，可要丢了皇家的脸面。我没说不嫁，只是不嫁云州刘家。我母家难道还配不上七公主吗？这与配与不配无关，婚姻之事以情义为先。我已有意中人。啊？何人？是他。公主，您莫要说笑。你看我是在与你说笑吗？莫非你也有了家室？下官尚未婚配。那便好了，我忠义于你，只问你愿不愿意。原来如此，既然七公主已经有了意中人，那本宫便不得乱点鸳鸯谱了。李御史，你可愿意？下官自第一次见到公主就喜欢公主，如今能得公主垂爱，下官岂有不乐意之理。郎有情妾有意。陛下，全凭爱妃做主。好，起来吧。
陛下愿意成就你们二人的姻缘，三日后完婚。谢陛下，谢贵妃娘娘，谢公主主爱。不管修仙中了什么蛊，看似与常人无异，却如此听刘贵妃的摆布。三位皇子押赴刑场，为了百姓杀皇子，陛下声誉登顶了。赵安南杀了如此深得民心的陛下，天下人该怎么恨呢？庆儿再拿下赵安南，将他千刀万剐，那便是顺以民心，庆儿得位也就名正言顺了。那要是赵安南不会动手呢？娘娘放心，这人心呢，最经不起蛊惑。这步棋落在这儿，最好不过。哼。你那徒儿若是有心，自当知道怎么做吧。若能顺利完婚，洞房花烛之时，赵安南肯定不会提防，等他杀了陛下，贫道再催动阴蛊，保管他武力全失，那时候庆儿拿他易如反掌。哼。李郎，你为何这般看着我？公主貌美如花，我自然想看久一些。时辰已到，长安。呀！哎，今日操劳，不便同房，你我各自安睡吧。公主今日问我，三位皇兄为何没来参加婚宴？骗了公主。你不是说三位皇兄是奉旨出差办事，因此被耽搁，所以才没有来的吗？三位皇兄已经被陛下斩了。陛下听信谗言，认定安城之乱是三位皇兄所为。他们诬陷娘子持有蛊毒，要连同娘子一起问罪，是三位皇兄到死都在护着。兄妹情深，自冤似海啊。只恨我一介文官手无缚鸡之力，要不然我一定会杀入宫中，为三位皇兄讨回公道。杀入宫中？哼，我不是要娘子杀陛下，是我口无遮拦，我该死，我该死。会杀入宫中为皇兄报仇雪恨？娘子，我随你一起。敢问父皇，三位皇兄当真是您赐死的？正是，天子犯法，
众同罪，安城之乱，罪责难逃。敢问凤，三位皇兄可有认罪？巧言令色，拒不认罪。那凤凰为什么不听他们解释？有没有可能是他栽赃陷害，造成安城之乱的人是他武文庆？你是在质疑朕不辨是非真相？你本就是个不辨是非、不分黑白的昏君！你这个逆女！安城之乱时，三位皇兄说您降武、念武，可当我回到这宫中时，您可曾对我有过一丝丝的怜悯？你若置之不理，早知道是这样，我还不如不归这皇宫，三位皇兄也不会含冤而死。滚！滚出宫，做你的山野村姑！朕从来就没有在意过你这个女儿。陛下昏庸至此，杀子弃女，娘子若不为三位皇兄报仇，三位皇兄永不瞑目啊！你敢弑君弑父，你个畜生！女儿不孝了，陛下，陛下，你七公主弑君了，七公主弑君了！来人呐，快来人呐！快把这个弑君弑父的贱人拿下！就凭这些，武文庆，我说过，我要让你为安城无辜枉死的百姓拿命来！这人。就你一个乡野村姑也想跟我斗？来呀，打我呀！是你，是你给我下的蛊。娘子果然没有选错人，只是现在才知道，未免太晚了些吧。你究竟是何人？在下不才，乃是古真人关门弟子。还跟他啰嗦些什么？速速将他拿下！御林军听令，拿下！我看谁敢！这怎么可能？你们是人是鬼？刘贵妃，没想到吧？机关算尽，功亏一篑，人证物证都在。陛下饶命啊！陛下饶命！都是他，都是二皇子指使我的。你们怎么还活着？还有你，你们玩的儿时的把戏，我妹妹早就看穿了。你以为你们的雕虫小技能瞒天过海吗？又是药王殿。药王殿究竟欠这个贱人多少人情没有还？倘若我告诉你，本公主便是药王殿的殿主呢？你竟然是药王殿殿主？如假包换。你没有中了阴蛊之毒？中了，故意而为之。否则怎么能知道你心中盘算什么？可你现在区区蛊虫对我药王殿来说雕虫小技，不想知道本公主什么时候看穿你的吗？我没有破绽。自信的可笑，自从本公主见你第一眼开始，你便破绽百出。怎么可能？李嬷嬷入宫教本公主规矩，乃是父皇和刘贵妃的旨意，你一个区区御史怎么可能知道？你们都觉得宫内勾心斗角，殊不知江湖比这凶险数十分，你们这些手段本公主十岁就玩腻了。哼，纵然你这么说，可你动手杀了大武皇帝，
这弑君弑父之罪逃不掉，整个药王殿都跟着遭殃。玩腻了，那就别玩了。凭什么你生下来就是太子？凭什么你个江湖郎中还要比我这个二皇子更受父皇的重视？我告诉你，今天就是要造反了，御林军！御林军，动啊！爹确实下手有些重。你说什么？你个畜生！你竟如此解金蝉蛊！你可知金蝉死在脑中，就算摆脱金蝉控制，人也是活不成的。如今我们伴那大武皇帝一起死，值了。全都拿下！放开我，我是贵妃，放开我！哎呦，陛下可吓死老奴了。楠楠，是你吗？楠楠，父皇，是我。楠楠，啊，陛下，陛下，陛下，三位殿下，快去阻止茂德公主吧！对呀、啊，快去吧，这是害了陛下呀！就算是那华佗在世，也断人不能开颅取物啊！闭嘴！影响了妹妹十一，拿你们问罪。开颅取物，这是神仙手段，妹妹真的可以吗？四哥，这话我就不爱听。自从找到妹妹，妹妹哪次让我们失望过？对，我不是这个意思。莫要多言，安静等着。安城之乱，真相大白。你们三个做得好，爱民护民，不惜以身试险，不愧是我大武皇子。全赖赖皇教教诲。教诲朕老了，是时候将大武交给太子了。朕要与楠楠共享天伦之乐，从此往后，我爱卿要好生辅佐新君。臣等遵旨。皇儿们，你们要记住，民心即是天下，儿臣谨遵父皇教诲。十八年了，朕终于寻回七公主，可朕被人种下蛊术，差点误杀朕的儿子们，差点再次失去朕的。朕心有一计啊，楠楠，会原谅父皇？父皇，从前都是被奸人设计陷害，如今奸人已全部伏诛，女儿怎会记恨父皇呢？从今以后，我会陪着三位哥哥。祸大无子，国泰民安。祝大无子民，国泰民安。国泰民安。